等会儿呀，咱们就去那个老板那里跟他换奥特曼卡包。走，老板，我找你来换宝贝啦。啊，这么多奥特曼卡片呀？对呀，咱们怎么换呀？这全都是低等级卡，这种卡片1000张才值1块钱。1000张才值1块钱呀？那我想换这个杨艳版得多少张呀？这个杨艳版呀、啊、需要5万张。5万张太多了。那我换这个星云版。这个星云版更贵，这个需要20万张。这也太贵了。那这个纪念礼盒呢？这个纪念礼盒呀也要4万张呢。哦好，那我想换个这个总可以了吧？这个需要2万张呢。也要2万张呀？哎呀，我不够呀，我只有6000张，怎么办呀？哎，算了，6000张我就随便给您个这个吧。新成本？这一箱新成本呢、啊，那也值啊！你想什么呢？真是的，还给你一箱，你做梦呢？来，给你，就一包啊？这一包也太少了，我这里好歹也有6000张啊。6000张，看到没有，这全都是低等级的 R 卡，爱要不要？不要的话给我拿回来。哎，算了，老板，我要了。小伙伴们，我6000张奥特曼卡片只换了一包新成版，咱们现在拆开看一看，里面都有些什么卡片吧。这新成版里面有2个卡包，这个上面怎么没有写是什么版本的呀？都是纯白色的。算了，咱们拆开看一看。咦，会有些什么卡啊？这等级也太低了吧，都是一些 R 卡呀。这个是2张背景卡，还有1张 OR 卡的欧布奥特曼。这 OR 卡应该是新城版里面固定有1张的。咱们看看另外一包，这第一包都没啥好卡片了。哎，看一看，哎，这是啥呀？透明卡吗？这个是加古拉斯加古拉，这个是怪兽，这个是阿古茹奥特曼，奥特人造机甲赛罗。哇，还有黑暗迪迦的透明卡呀，真帅呢！看着必杀戒，黑暗栽培的阳光线。哇，我最喜欢的是迪迦呢。哎，这还有一张透明卡的魔导的斯南，这谁呀？我不认识。这2张卡片是2张 SR 卡，等级就有点低啦。小伙伴们，这新城版的卡包里面出了这么多张透明卡，还有1张 OR 卡的欧布奥特曼，这可是我用了6000张奥特曼卡片换的一包新城版呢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我是赚了还是亏了呀？